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。现在天气越来越冷了，身体免疫力不好的朋友就很容易感冒，很多人就会引起咳嗽，或者是流鼻涕，甚至会喉咙发炎导致高烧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化痰止咳的食疗方，老人和小孩都很适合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适量的金桔放入大碗中，再加入1勺面粉，1勺食盐，下手将金桔抓洗2分钟。面粉的吸附力很强，食盐有消毒杀菌的作用，这样用来清洗金桔，就可以很轻松的将它表皮的细菌、杂质、农药残留给清洗干净。抓洗2分钟之后，再加入清水，把表面的面粉和食盐漂洗干净。经常听到有人讨论金桔到底要不要吃皮的话题。金桔和其他柑橘类水果最大的不同就是它可以吃皮，金桔皮和果肉很难分开，皮中有35种挥发性物质，风味独特，并且金桔皮的维生素 C含量占金桔中总维生素 C 含量的 80%， 每100克金桔皮中含维生素 C 高达200毫克，还含有黄酮类化合物、胡萝卜素等营养，具有很大的食用价值。只要将它的外皮清洗干净，是可以很放心的连皮一起食用的。金桔清洗干净之后，将金桔蒂去掉。金桔蒂可以起到保护作用，防止农药残留进到金桔里边，所以要清洗干净再将它摘掉。平时大家买金桔时也要买有蒂的，这样的金桔新鲜又干净。接着再将金桔对半切开，金桔又叫金柑、金钱桔、四季柑，一般直接鲜食，酸甜可口。吃金桔的时候，充斥口腔的不仅是酸甜的汁液，还有柑橘类水果特有的清香。研究人员发现，金桔散发出的香气主要是由烯腈类化合物带来的，这类化合物让金桔有了甜味，油脂香、松木香和略青草的香味，这些香味混合在一起，就形成了金桔特有的让人愉悦的香气。金桔不仅好吃，营养也不错，维生素和矿物质的营养都非常丰富，特别是膳食纤维、维生素 C、叶酸、胡萝卜素、钾、镁含量都很优秀，平时多吃是非常好的。对半切开之后，再用一根牙签把金桔的籽去除，去除金桔籽之后方便食用，而且金桔籽有苦味，吃着口感不好。全部处理好之后，先放入盘中。接着准备一个洗干净的柠檬，将它去掉头尾，再切成片，厚度适中就可以。同样用牙签将柠檬籽去除，以免影响口感，也方便食用。处理好，先放入盘中。现在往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再加入1把冰糖，把冰糖炒至融化，开大火煮开。水可以多加一点，中途就不要再加水了，中途加水会影响口感。接着再放入金桔，翻拌均匀。朋友们、家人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帮忙点一个免费的 like， 对您来说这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现在这个视频就辛苦您点赞转发一下吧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。
随着水一点点的煮干，金桔的营养也在慢慢的释放出来。这时候再放入柠檬，用铲子翻拌，使柠檬受热均匀，继续开中火把柠檬煮熟，就这样慢慢的搅拌，让里边的水慢慢的煮干，用铲子不停的翻拌，防止里边的糖浆粘在锅上变糊。直到里边的水煮干，像这样的状态，再放入枸杞，加入枸杞之后继续翻拌，枸杞一定要最后放，枸杞不能煮得太久。2分钟之后将火关掉，往里边加入适量的蜂蜜，将它搅拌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一道软糯香甜的金桔柠檬就做好了，闻着很香，看着也很有食欲。准备一个玻璃的容器，将它装进去。金桔这样做真的是太好吃了，一次可以多做一些。金桔经过这样煮着之后，吃着口感非常不错，还带着柠檬的香味和蜂蜜的甜味，酸酸甜甜的，口感特别好。吃的时候舀入2勺放入杯中，再加入刚刚烧开的热水冲泡就可以，将它泡上5分钟，让营养和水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这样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每天早上来上一杯，整个人都是暖暖的，可以用它代替茶、咖啡，口感都很不错。平时上班族可以将它装进保温杯中，加入热水冲泡着，随时都可以喝，非常方便，而且营养价值非常高，比喝外面卖的奶茶还有饮料都健康多了。做法很简单，食材也很简单，一次可以多做一些，保存着吃的时候随吃随取，非常省事，特别适合怕麻烦的朋友，而且它的营养价值很高。长期坚持喝，一段时间之后，你就会发现身体有很多不一样的变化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